朋友们，早上好！现在6点过点，起床了。昨天晚上就在这个地方搭的帐篷，路边上，所以起得早，赶快收东西走人。一会儿过路的人多了，就不好了。看一下环境，在公路边上一点。装备收拾好了，出发。推一个土路。宁静的夏天，天空中繁星点点，心里头有些思念。思念着你的脸，我可以假装看不见，也可以偷偷的想念，直到让我摸到你那温早上的空气就是好啊，不是新鲜，太阳要出来了，可能到9点就热了。不过现在才7点，到县城的话还有10公里。到县城可以去这个便宜的宾馆洗个澡。洗一下衣服，我现在穿的这件衣服3天又脏又臭，太难受了。现在是8点过一点，马上县城到了，10公里，用了1个小时多一点的时间，爬了一个陡坡，下了一个陡坡。这里是进去就是马山县城，马山县应该是属于无名区吧。我发觉我的充电宝，没一个都没有电了，4个充电宝，只有一个有一点点20%，我还需要买一个充电宝，不然。以后怎么办呀？也就是说，只能骑行3天，骑行3天，第4天就要去住宾馆，找地方充电。我得还买一个充电宝。我可以假装看不见，也可以偷偷的想念。我想去吃个豆浆油条，可是这边的县城都没有什么豆浆油条。的夏天，昨天晚上吃的粉还剩啊，但是我也不想吃粉，吃不下，就想喝一点豆浆跟油条。宁静的夏天，知了也睡了，安心的睡了。马山县城在一个山里面，四周都是山。吃个早点，一篮小咸粉。
豆浆是免费的。这个更爽，粤语要了一条，有辣子。找了一个50的，刚刚去了有一家，他要60，是不是？从早上住到明天早上干14个小时要60。103。我靠，是这一间。我是，还行吧。4个充电宝都没电了，把充电宝充上电，这里充一个，这里再充一个。洗个澡太舒服了，澡洗好了，衣服也洗了晾着了。我操，我的脚！前几天在那个荒草丛里搭帐篷，被蚊虫叮的快受不了了，一会儿出去买点药擦一下。我靠！现在12点，天气太热了吧，30度。买了这2个药回来，擦一下。那个是花露水，这个要擦一下看看管不管用。我靠！哇，这太疼了。现在是下午6点半，快7点了，中午也没有吃饭，这是早上吃了个小卷面，就到现在了。现在出去找点东西吃。这是马山县城，空气中还弥漫着灼热的气味。这是马山县城，找东西吃，吃啥呢？这珍品是啥？过去看一下。小锅现炒快餐。这个还没得吗？要了一个青椒腊肉，1碗饭，腊肉，18元。
这腊肉跟我们那边的不一样，烟球腊肉不是很好吃。现在吃完饭回到宾馆，外面太热了，又是汗。买了一罐冰啤酒，降下温，喝起。今天晚上早点休息，明天也是起早一点，在天气没有很热的情况下，继续往前面走。3天以后到柳州。